纽约州州长葛莫周二宣布，纽约州高危州旅行隔离警告名单中增加了两个州，分别是阿拉斯加州和蒙大拿州，要求来自高危州的游客自我隔离14天。纽约州针对抵达纽约机场没有填写从哪里来、要去哪儿表格的旅客，处以2000美元的罚款。新州和康州则没有罚款规定。州长葛莫还表示，面对全美和全世界持续不断的危机，纽约州正在向前迈进。我们已经从全美感染率最高的州之一变成了全美最好的州之一，感染率连续11天低于1%。我们没有理由自满，我们在这场斗争中取得成功，最重要的是取决于我们每个人在日常生活中采取的行动，以及地方政府的领导。减慢疫情蔓延并保持安全取决于我们所有人。目前，旅客进入三州地区需要进行隔离14天的高危州为阿拉巴马州、阿拉斯加州、阿肯色州等州。从以上州来纽约的旅客在离开机场前必须提供联系方式。航空公司会在飞机上分发，也可以在网上下载。进入纽约州的旅客必须把这张表格交给机场的官员，离开机场前表格上交。